欢迎回来，继续为您讲述外卖小哥之死。根据联合调查小组出具的事故报告显示，发生漏电的地方正是厂区门卫室的防盗窗，而门卫室我们前面说了，早已经租给了张先生。浦发公司据此认为理应由张先生来赔钱。张先生原本是浦发公司的员工，几年前因为厂里改制下岗了，之后为了照顾老员工，浦发公司就把门卫室和停车场租给了张先生。就这样，门卫室的安全责任就落在了张先生的头上。2020年8月，屈先生追加张先生和他的公司为第二被告。事故调查报告显示，小区是涉水行走时，迎面驶来一辆电动车，在避让这辆车时，他左手手肘不小心触碰到了门卫窗户上的防盗网，造成触电。而防盗窗之所以会带电，是因为空调线路接错。事发当天，门卫室进水，处于潮湿环境，造成两者之间互相导通。但对于这个鉴定结果，张先生并不认可，因为事发之前，当班员工就切断了电源。作为被告方在当天下午16点左右，除了保留了一个照明电源，其他的这个电源都已经关闭了。所以对后面就是说调查报告所说的在关闭电源的情况下还产生了这个触电的这个事故，被告也觉得就是这个完全不可理解。张先生说自己在这里工作了几十年，非常清楚每逢大雨厂区就会积水，所以早有准备。以前有时候进水的嘛，啊，就这个屋子会进水。对对对对，我看那个视频里边，里面全都是水。对对对，然后你们看，我们都独立的，就是这个当时这个地势比较低，一进水我们就除了有一个照明，其他我们每一路电都是独立的。您这个地方就是说地面上是没有线的是吗？没有，你全部你看最低的就是这个插座了。为了保障安全，在最初装修时他们就做了应对，门卫室的电线布置都在距地面85厘米以上的位置，并且这么多年使用下来没有任何漏电迹象。为了证实自己的话，张先生申请保洁员出庭作证。那个7点半，我到那里，我那个提桶水，我去个窗子，我拿毛巾窗子擦擦，我到8点半我都走了。啊，你擦的时候都是用湿的抹布擦的？湿抹布呀，我手搬着那个栏杆，我都上那手上去擦呀。你是就是没戴手套，直接没有手套，光手，自我手毛巾呀，自我拿去擦了。你记得你那天父亲栏杆有什么感觉吧？没有感觉。没有感觉。啊，没有什么感觉。你看我们玻璃，凭我们不擦的，打扫我们是每个礼拜六，这个阿姨就早晨来。你68伏有电，因为早晨她是用水，她应该有感觉，麻麻的感觉要有啊。张先生所说的68伏电压，就是在报告中联合调查小组认定的最终造成小区触电身亡的异常电压。有紫锦公司安装控制管理及使用的门卫室的电气线路错误，致使空调插板常规状态下的 PE 线存在异常电压，导致了直接接触带电金属防盗窗时触电身亡。该事实。但张先生觉得，因为这68伏电压造成死亡的推断并不一定准确。68伏嘛，是有感觉的嘛。然后我们在前一阵子厂里面，比如说施工啊，在这里，每个人都借用我们这里一个插座电。手伸过来伸过去都没有电，我们第二天他们厂里一个人也开玩笑，这里哪里来电啊。张先生说，这个被认定漏电的空调插座一直以来都是闲置的，因为空调早就弃用了。他认为这根线现在这个插座是灵活，就是灵活线接反了。他当时检测人员跟我说，哎呀，这个地方检测错了啊，就是灵活线有问题。然后呢，他把这个所有的电线啊，现在啊都检测了，都好的，就唯一这一个地方，他说这个空调，因为觉得外机在外面嘛，他说跟我们铁窗有问题。然后呢，这个仓库呢是这样的，以前呢还是也就差不多，因为你们就是这个样子是吧？对对对，我们就是这样的一个仓库啊。以前这个空调用嘛，就是当时事故发生的时候，这个空调用的嘛？好长时间，好长时间不用。也是拔下来的是吧？没有插上去。没有没有，绝对没有，不，
因为不可长期搁置不用的，你懂吗？